师傅啊，你的身体无好，而且年纪阁这么大，我看是换多日代替你前往挂重山好啦。袂用的，我一定爱来去做事。大家拢认为夏江阳怪走吹，连乡里迄个查某囡仔也卖不良心，讲是夏江阳害死吹。只有老夫心内明白，夏江阳甲翠的感情绝对是袂害死翠。凶手就是顶一日才叫来上老夫拍上去的人。唉，只怪老夫当初，什么夏江阳是一个孤儿。这是我贪图马天豪出身武林的世家，若无这，我顺顺利利和小良，甲崔武缘分，也未落到今仔日这个地步。师傅，你就无需要家己责备家己嘛。既然你要亲自去挂重山，咱就应该啊，你就应该好好保重身体啊。袂，我还阁坚持会条。只有我到在挂重山领先果，记着武林的大平子，这敢使众人相信。武林中有一个面貌甲夏江良同款的人，做恶了后，嫁予伊夏江良。围起来！朱公主，你应该放心嘛。你要找的人，我已经派人抓来本山者。哦，安尼就要多谢你啦。无啦，你多谢啥物啦？你无去嫌我，肯甲我周通做朋友，任何啥代志，我心甘情愿为你卖命。这摆来你的山者，佮丁姑娘，我会去叫了你。也毋过，我应该安怎来甲你答谢？你尽管讲，免客气啊。朱公主，你讲这种话，你莫非甲当做坏人嘞？你哪会当带我这山者？这是小姐公营啊！切。切。奇怪啊嘿，较安怎看伊就是苦心的嘛。嘿，是讲一个是朱公主咧，啊一个是苦心的，是讲天下间哪有两个人啊生做显影才共面啦。骨头吧。哦，丁姑娘，你敢有啥物代志是？我听你拄则伫咧讲，有一个人正姓朱公主，是啥物人啊？哦，伊都无啦，无啥个啦。骨头吧，我只是好奇你，你甲我讲无啥物关系嘛？好啦，我甲你讲啦，伊的武功哦足悬的哦，伊吼叫做苦心的啦。迄顶几工啊吼，迄个朱公主来咱凤阳山的时阵啊，我叫惊一个呢，我叫是讲是迄个苦心要甲我入来到咱这凤阳山咧。啊，伫当时啊吼，甲看根本朱公主伊就毋捌我嘛，因为朱公主伊是姓朱咧，啊苦心的是姓苦咧。那朱公主伫咧称呼我，拢叫我是五头目的对无？吼，这你嘛知。因为咱咧苦心的毋是啦，讲叫我是啥物臭小贼啦，都是差拢差伫这个所在啦。啊无吼，因两个面容看起来拢总是一模一样啦。骨头啊，你讲起个人现在是伫咧倒位？哦，你就伫咧。
翠友，你讲我的心肝香，还不如讲你的心肝硬。我对你真的真好，你竟然还阁袂当袂记迄个下工良，阁想要打听伊的去处伫倒位？安怎？你想要去找伊啥？哼，也毋过真可惜呢，真不幸，你敢会无机会，大概无法度要去记着恁那个小良啊。小良是怎样？下工良违反武林的正义，犯了众怒，因为伊去害死一个最软弱、最无武功的查某囡仔。工良是去害死倒一个查某囡仔？张翠武，你黑白讲，工良，伊根本就无害死我嘛，是你伫咧乱讲。你无要搁听？你搁讲嘛？好，那安尼我就搁乱讲啊！武林大名主明士秋决定5月15、5时，在地就挂崇山，众将面前攀门一位下工良，要将伊定死罪，为着张翠武背死。袂，工良根本就无害死我嘛！迄个大明主，伊一定会问一个真相，为工良脱罪。哈哈哈哈！你会依了我，又吵吵工良死罪定难背。天河分明，是看做你，是你的家好好人。好风的比你味爽明，天河的做情，也难平。天河做情，上美子有人目睹最难言，工良的心胸多上你，证人就是迄个小乡里。袂，兄弟绝对袂安尼做。我甲你讲，无爱你搁再想着伊下工良，要互你袂记下工良，要相信你也好，唔相信你也好。朱公主，安怎？朱公主，拜托你，你放我来去走好无？只要我若是出面，就会当洗清工良的冤枉。我求你，你放我来走好无？朱公主啊，你的秘密我虽然知情，绝对袂泄露，请你来关心兄。公主哪知呀？
踮在情分，你拜托来帮我行。只要解救小良的性命，我愿做阿你陪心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你愿做阿你归心哦，替我保庇到终生。是为爱牺牲太可敬啦，天只有心肠啊！美人啊，也动情。你答应要放我走啊？无带。翠儿，你爱明白，你对夏江良真是真多情，换任何人就会感动，尤其是我例外，更加激动。你对遐尼真好，遐尼真爱，我是女分的。伊是宝庆王的亲生囝，也是我危害我做王子身份的人。我若是放你走咧，你会去救伊，是毋是我自找麻烦呢？周公子，翠儿，咱是青梅竹马的炮友，我敢要害死你是？也毋过你确实是失踪，现在我是有求难辩，你敢忍心好受人处死，为你赔命？翠儿，你现在是伫倒位？你若毋紧来救我，翠儿，你若毋紧来救我？兄弟，为什么会要去作证？讲伊是亲目睭看到小良将我害死。小姐，你对我情深意重，我若是为着你舍弃我的性命，我也心甘情愿。只要我来当逃走，我绝对会当找到小良，小良一定会救你出来。兄弟是甲我敢若亲像亲姐妹同款，伊突然间会变心，一定是有原因的。为了要救小良，我要爱知影讲兄弟变心的原因，我一定就要赶来去挂冲山。你想要逃走，应该嘛都要了解这个附近的地势。啊？你敢无看这支山？路这么只崎岖，你敢有法度走到挂冲山上？你唔免看人遐无气，我就是走一世人，我也要来去。好，我要来主动请。哼，你搁靠哪走，也逃不出我的掌中。
想要让人知影我的身份，你也是叫我金姑娘嘛？哦，我煞袂记，金姑娘，啊，你是想要倒转去暹罗国乡？我无想，是为什么？妈公主，我真细汉的时阵，就足仰慕中原的一切，我恨不得会永远住伫遮。也毋过，咱若无离开中原，咱真紧就会分开啊。是安怎讲呢？因为上万8岁，我一定都要正经。这哪有啥物关系？等下挂冲山的代志若是了结，我才陪你去行城。你敢知影我正经是为着什么代志？毋管是为着什么代志，我拢会陪你去行城。现在陆平川迄段日子，我虽然甲伊喙语定亲，后来才发现讲，伊心内有伊介意的意中下工了。而使我感觉冷落，因此我才会当体会到你对我3年的亲情是偌尔啊可贵。也毋过翠雨伊，我毋是跟你讲过，我找伊翠雨，只是要替伊洗清冤枉，这完全是为着道义上啊。翠雨是一个真好的查某囡仔，怎奈我甲伊无缘，就算讲伊无死，伊也无可能甲我完婚。我更加无可能去娶一个无介意我的人做某啊！小姐，小姐，桂娜，你会行这么慢啊？啊，你嫌我行伤慢哦？唉，实在是好人歹做啦。我若毋行较慢的，互恁大声行，啊，你若咧讲细声话，互我听到，敢袂真歹势？桂娜，啊，我敢！小姐，你想哪啦？什么代志？要死人啦！较郑重。你是安怎？你敢毋是洪阳山的山贼？你是客栈迄个水姑娘吼？是啊，你是毋是去打劫人的财物，叫人甲你抬？毋是，是可心的。你讲啥？一个生做甲可心的一模一样的人，甲我拍的。可心的，是啥叫做可心的？是下岗了。上迄个人，即摆是什么所在？伫迄山底，还佫有一个顶顶什么？姑娘。顶姑娘，莫非是顶翠雨？安尼讲，掠走翠羽的人，毋是夏江良，是一个生做甲夏江良一模一样的人。